各位朋友，今天我们必须聊点刺激的，聊点让你肾上腺素飙升，但又可能让你彻夜难眠的东西。没错，就是那个听起来像天方夜谭，但现在却成了华尔街集体信仰的数字——标普500指数8000点。你没听错，8000点。就在不久前，当摩根大通 JP Morgan 这个金融界的巨无霸第一次喊出这个目标价时，市场上的反应是什么？嘲笑、不屑，觉得他们疯了。但你看看现在，德意志银行跟了，说我也看8000点。然后摩根士丹利、汇丰银行也纷纷跟进，目标点位都集中在7400到8000点这个区间。看到没有？这已经不是一家之言了，这是华尔街的集体共识，或者说是集体阳谋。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资本市场正在酝酿一场史无前例的风暴。但问题来了，这场风暴是会把我们带上财富的巅峰，还是会把我们拍死在沙滩上？我在网上看到很多人已经开始欢呼了，觉得牛市稳了，闭着眼睛买都能赚钱。朋友们，千万别这么天真，华尔街说什么你就信什么。如果因为机构说某家公司低估你就盲目买入，我敢说你离亏光本金就不远了。投资的核心永远是独立思考。机构喊8000点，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逻辑？他们想让我们买什么？更重要的是，他们没告诉我们的风险是什么。今天我们就来扒开这张8000点大饼的华丽外衣，看看里面到底是真金白银还是藏着镰刀。与此同时，我们还要聊聊科技股的变天。为什么我认为英伟达的黄金时代可能要结束了，而谷歌才是你未来2年实现资产翻倍的真正机会？这篇内容信息量极大，关系到你未来2年的投资布局。我敢说，看懂了这篇文章，你的认知至少能领先市场上90%的散户。华尔街这帮人，他们是集体嗑药了吗？还是说他们真的看到了我们普通人看不到的未来？为什么他们敢在这个全球经济看似摇摇欲坠的时候，喊出一个如此夸张的目标？这里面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？我们先来看摩根大通凭什么敢喊出8000点？他们给出了4个理由，听起来非常硬核，我们一个个来拆解。第一个理由也是最直接的兴奋剂，美联储要降息了。大家要知道，过去2年高利率就像压在股市头上的一座大山，但现在情况变了。就在这个月，2025年11月，美联储终于扣动了扳机，降息25个基点，并且宣布结束量化紧缩 QT。这事儿大吗？太大了。虽然鲍威尔那个老狐狸嘴上还是很硬，说什么未来路径不确定，一副我随时可能在加息的鹰派姿态，但市场是怎么反应的？市场根本不买账。为什么？很简单，市场闻到了血腥味。市场看到的是美国经济数据开始走软，看到的是通胀虽然顽固，但已经失去了加速的势头。所以你会看到，市场现在压住的是什么？是到2026年，美联储累计降息将达到100个基点。什么意思？换句话说，水龙头要重新打开了，流动性要泛滥了。钱不值钱了，那什么值钱？资产啊，股票、房产，尤其是优质的股票。想象一下，当大量的廉价资金涌入市场，他们会去哪里？他们不会去存银行拿那点可怜的利息，他们会冲进股市，冲进那些能够讲出增长故事的公司。你能明显看出来，市场的情绪已经被点燃了。降息周期一旦确立，对估值的推升作用是立竿见影的。但别忘了，降息是一把双刃剑。美联储为什么要降息？是因为经济太好了吗？恰恰相反，往往是因为经济出现了裂痕，他们需要降息来刺激。所以你看，这个支柱本身就充满了矛盾，它既是推高股市的燃料，也可能是经济衰退的信号。你能明显看出来，华尔街现在选择性的只看到了燃料的那一面，而忽略了衰退的风险，这是我们必须警惕的第一个点。第二个理由，也是这轮牛市的核心引擎 ，AI 驱动的增长。说实话，如果你现在还不懂 AI， 你真的要被时代抛弃了。摩根大通直接反驳了所谓的 AI 泡沫论，他们强调 AI 已经不是一个概念了，它正在实实在在的改变世界。它从科技行业渗透到了银行、医疗、物流、制造业，几乎所有你能想到的行业。你有没有发现，现在企业界流行一个词儿叫 FOMO， 害怕被淘汰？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不管你是什么行业的公司，如果你现在不投资 AI， 不升级你的系统，你可能在未来3-5年内就会被竞争对手碾压。这种恐惧感推动了企业资本开支创下历史记录。大家就要明白，这不是消费互联网时代那种烧钱换用户的模式了，这是实打实的产业升级，是生产力的革命。最近谷歌发布的 Gemini 3模型性能直接炸裂，还有他们自研的 TPU 芯片的崛起，这些都证明了 AI 技术的落地正在加速。AI 不是泡沫， AI 是新时代的电力，它带来的生产力革命将极大的提升企业的盈利能力，这是实打实的业绩增长，不是吹出来的。你能想象吗？当一个公司通过 AI 把成本降低了30%，效率提高了50%，它的利润会增长多少？它的股价又会增长多少？这就是 AI 超级周期的魅力所在。第三个理由，股价的永动机，股票回购。这个听起来有点专业，但说白了就是公司自己花钱买自己的股票，然后注销掉。这有什么用？很简单，假设一个公司一年赚100块钱，市面上有100股，那每股收益 EPS 就是1块钱。现在公司回购了20股，市面上只剩下80股了，但公司还是赚100块钱，那 EPS 就变成了 1.25 块钱。看到没有？
公司的业务什么都没变，但每股收益却实打实的提高了 25%。在估值不变的情况下，股价自然也就上涨了 25%。这是一个自我强化的过程。你可能会问，公司哪来这么多钱回购？大家要知道，过去几年，尤其是美国的大型科技公司，他们手握的现金量是惊人的。苹果、谷歌、微软，他们账上的现金比很多国家的 GDP 还要多。这些钱放在那里也是闲着，不如拿来回购股票，提升股东回报。德意志银行预测，2026年标普500的 EPS 将达到320美元，同比增长 14.2%。这里面有很大一部分功劳要归功于回购。只要企业现金流充裕，这个游戏就能一直玩下去。第4个理由，关于估值，这一点是最玄学的，也是争议最大的。你肯定会问，现在标普500的市盈率已经25倍了，远超历史均值，这还不贵吗？8000点岂不是要上天了？但机构的逻辑是这样的，他们认为现在的市场是由 AI 龙头股主导的。这些龙头股，比如科技七巨头，他们的远期市盈率大概是30倍，但他们拥有更强的盈利可见性，更低的杠杆率。换句话说，这些公司更稳，增长更快。相比之下，标普500里剩下的那400多家公司，平均市盈率是19倍。所以机构认为 AI 龙头股的估值溢价是合理的，甚至还有继续扩张的空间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强劲的盈利增长会消化掉高估值，甚至市场会愿意给这些公司更高的溢价。好了，4大支柱分析完了，听起来是不是逻辑完美，无懈可击？是不是觉得8000点指日可待，现在不上车就晚了？别急，朋友们，听到这里，如果你感到热血沸腾，准备梭哈了，那我必须给你泼一盆冷水。大家要明白，华尔街的分析师，他们是为谁服务的？是为机构、为大客户，不是为你我这样的普通散户。他们发布看涨报告，很多时候是为了配合机构出货，或者引导市场情绪去做多他们已经布局好的仓位。他们告诉你8000点，是想让你相信未来会更好，从而忽略眼前的风险。你能想象吗？美股市场现在的波动性有多大？我看到一个数据，今年以来，2025年美股个股单日涨跌超过1000亿美元市值的次数已经达到了119次，创了历史新高。这是什么概念？这意味着市场极其脆弱，一点风吹草动就能引发踩踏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很大程度上是因为杠杆 ETF 和零日期权零 DT 的交易量爆炸式增长，大家都在赌博，都在追求短期的暴利。VIX 指数、恐慌指数现在比过去20年的平均值高出 5%， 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大家都在刀尖上跳舞。所以你看，摩根大通的8000点预言就像是一个华丽的派对邀请函，他们告诉你派对有多奢华，酒水有多好喝，但他们不会告诉你通往派对的路有多凶险，更不会告诉你派对可能随时会因为一场意外而终止。我们不能盲目乐观，我们要做的是在狂欢中保持清醒，在机构设好的局里找到真正属于我们的机会。牛市中最大的风险不是踏空，而是在错误的时间上了错误的车，并且坚信自己能到达终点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8000点真的会来，我们应该买什么？是不是继续无脑买入那些已经涨上天的科技巨头，尤其是那个被捧上神坛的英伟达？我的答案是绝对不是。这就是我今天要跟你们分享的核心观点，科技股的内部正在发生剧烈的权力交替，过去的王者正在面临挑战，而新的霸主正在悄然崛起。如果你还抱着旧地图，是找不到新大陆的。我们先来看英伟达 NVDA。说实话，英伟达绝对是一家伟大的公司，黄仁勋也是一个天才。过去2年，英伟达的涨幅简直是逆天，我自己也是这波行情的受益者。我在今年4月份，股价还在90多美元，拆股后的时候就让大家买入，后来翻倍后卖出，这波操作可以说是非常完美。但现在呢，我已经在陆续减仓止盈了。为什么？很多人问我 ，AI 不是还在发展吗？英伟达的芯片不是供不应求吗？为什么不继续拿着？很简单，因为性价比下降了。投资投的是未来，而不是过去。英伟达在过去2年已经把未来5年的预期都透支的差不多了。你觉得它还能再翻1倍 2x 吗？我敢说难度极高。虽然它还能涨，但空间非常有限。更重要的是，英伟达的护城河正在被侵蚀。你以为英伟达在 AI 芯片领域是垄断的、不可替代的？错了。最近发生了一件大事儿，可能很多人没注意到，但这绝对是改变游戏规则的信号。Meta 脸书这个全球最大的社交媒体巨头宣布，他们将开始大规模使用谷歌自研的 AI 芯片 TPU， 这对英伟达来说简直是当头一棒。消息出来后，英伟达的股价近期直接下跌了 4% 到5%，甚至一度大跌 7%。你可能会说，跌这么点算什么？但别忘了，打压股价总需要理由。这个理由背后反映的是市场对其垄断地位松动的极度担忧。想象一下 ，Meta 是英伟达的大客户啊，现在大客户公开出轨了，这意味着什么？这意味着英伟达不再是唯一的选择。谷歌的 TPU 芯片经过这么多年的研发，终于成熟了，可以大规模商用了。而且不仅仅是 Meta， 越来越多的公司开始意识到，把自己的命脉完全绑在英伟达身上太危险了。他们需要备胎，需要 Plan B。
野村证券甚至把谷歌的这次冲击比作 DeepSeek 时刻，认为这将彻底打破英伟达的垄断。有机构预测，未来几年谷歌的 TPU 芯片可能会抢占英伟达10%的年收入，这可是几十亿美元的规模啊！英伟达现在面临的是群雄围剿的局面，所以你会看到英伟达虽然还是霸主，但已经开始承压了。从技术面来看，上方195美元是一个非常强的阻力位，而下方的支撑在165美元。如果你现在还重仓英伟达，我劝你真的要小心了。当一个股票成为全民信仰的时候，往往就是最危险的时候。再强大的帝国也有边界，英伟达的边界就是整个市场对垄断的恐惧和反抗。话说回来，如果英伟达不行了，那谁行？我的答案非常明确，谷歌 Google。没错，就是那个你每天都在用的搜索引擎。相比于英伟达，我目前更看好谷歌的未来发展空间。为什么？这里面的逻辑你一定要听清楚。首先，谷歌在 AI 领域的潜力被严重低估了。很多人以为谷歌在 AI 竞赛中落后了，被 OpenAI 和微软打得满地找牙。刚开始确实是这样，但你别忘了，谷歌才是 AI 技术的鼻祖啊。AlphaGo 是哪家公司的？ Transformer 模型是谁发明的？谷歌在 AI 领域的积累比任何公司都要深厚，他们只是在商业化上慢了一步，但现在他们醒了。最近发布的 Gemini 3模型性能直接超越了 GPT， 这说明谷歌的技术实力依然是顶级的。而且我们刚才提到的 TPU 芯片，这是谷歌的杀手锏。他们不仅自己用，还开始对外提供服务，直接和英伟达抢生意。这是一个从一哥争霸到群雄逐鹿的转变。谷歌有技术，有生态，安卓、搜索、YouTube、云服务，有数据，他们完全有能力在 AI 时代成为最大的赢家之一。其次，估值，这是关键。英伟达的估值已经非常高了，即使从34倍回落到25倍，不确定性也增加了。而谷歌呢？目前谷歌的市盈率大概在28倍左右，而科技7巨头的平均值是30倍。相比于英伟达，谷歌的估值要合理得多。一个是被严重透支的未来，一个是被市场低估的潜力，你说哪个更有可能翻倍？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里。在文章的最后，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在华尔街集体看多8000点的背景下，你认为目前最大的风险是什么？你更看好继续持有英伟达，还是转向谷歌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，我们一起交流探讨。别忘了点赞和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